这课我们来学习一下第4节课绘图工具啊。那么绘图工具的话，也是我们平常去做图做这个图形用的是非常多的其中尤其是贝塞尔工具以及这个钢笔工具。那么在这里的话，贝塞尔工具和钢笔工具呢，它其实就相当于我们 PS 或者说 AI 当中的这个钢笔工具啊。好 ，OK， 那么我们这边的话，先从简单的讲起，先讲一下除了贝塞尔工具和钢笔工具之外的其他几个，我们先来简单讲一下，因为他们的工作操作是最简单的啊。好，首先第一个我们来点一下这个下拉三角啊，下拉三角这里呢，它就会有所有的这个工具啊，那么包括像它这个下面的一个智能绘图以及这个 Live Sketch 啊，那么这些我们首先点一下这个手绘工具。那么顾名思义，手绘工具就是干嘛呢？它就是用来我们随手画的，对吧？手绘而已。你看我们这样去画随手去画。那么手绘工具的话，你会发现画出来的话，它不会那么的粗糙，它会比较的顺滑那么这个顺滑的话，主要就是我们可以通过这个手绘平滑这里去设置。如果说你的这个平滑参数非常的低，比如说我们把它设置为0，那我们来去画一下那你会发现它其实呢是非常的这个不流畅的，对不对？那么同样的这个手法，你看上面非常的不流畅，下面的话呢，它衔接的非常的自然，会非常的光滑。那我们可以根据自己的这个需要去调整一下我们的这个比例你看我随便的画的这么扭曲，它都能够做的比较的平滑这是它的一个比较智能的一个地方。那么同样这个上方它有一些这个参数的选择，比如说它的这个旋转这个大小我们就不用去调了，不用去管了，这个缩放大小，然后呢这个是对吧？你选中了这个，它就会给你去镜像对称好，然后呢包括像它这个垂直水平都是可以的。那么这个就是它轮廓的宽度，或者说我们理解为一个描边。好，我们可以来设置一下，就是它这个宽度好，那么它这里的话还可以去设置它的这个起始箭头和这个末尾的这个片头这个好起始箭头。那比如说我们点一下这个地方，你看这里可能看不清，我们把它放大一点点，这个地方它就会有这样的一个箭头。那这个地方呢，它就是它的这个终止的这个箭头，就是开始和结束它的这个箭头我们应该能够看的是比较清楚的。这个可以根据我们自己的这个需要去进行一个调整。那你看可以给它进行一个任意的一个变换OK， 好，对吧？包括像这里我们呢都可以去给它调整。好，那这种方式对吧？这样那它是不是就变成了一根这个箭呢？那同样的这个中间这个地方我们呢可以给它改为这个虚线，可以给它改为这样的一个点点点，可以改为其他的这个更多的一个选项这个呢或者说你自己去给它设置，自己去做一个这样的东西都是可以的。好，这个呢就是我们讲到了第一个工具，就是这个手绘工具应该也来说是非常简单的。那我们接着来看一下第二个工具，点一下这个地方，这里呢就是两点线两点线就是2个点来决定一根线。比如说我在这个地方我画一根线，点一下，然后呢没松手，注意我按住 Shift 键，对吧？我不按任何键，它可以任意的这个角度去拉。那么我按住 Shift 键，它就是有个15度的角度去给它，看到没有？它的角度是以15度的角度以及它的倍数去进行调整的好，你看这里，对吧？45度，对吧？45度，然后呢30度这样的一个角度。OK， 这是我们的一个箭头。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呢同样的可以在它这里去连接起来，是不是？然后如果说我选择了这个之后，它们没有闭合，我们可以点击这个地方，点一下，它会自动的去闭合。好，你看是不是？它是不是自动的就给它闭合了呀？对吧？这是一个工具那么同样的，它也会有这个轮廓的这个宽度，以及呢首尾以及这个中间这个线条的这个样式好，那么它这其他地方我不讲，我们讲一点不一样的，就是这个地方它是一个垂直两点线那么什么叫做垂直两点线呢？就是我点击这个之后，然后我在这个路径上面我再去选择，那它画出来这个线呢，它永远会垂直于我们所选择的这根线，你看到没有我们画出来这个线它会永远的垂直于我们所选择的这个路径，对吧？它会在这个地方，那前提是一定我们要选中咱们这个路径要选中这个路径没选中之后它就不会有这个效果了，你看对吧？这两个应该那我们这里的画一个什么呢？画一个斜的看它们能不能垂直，对吧？你看对
对吧？它们也能连接，但是呢，它们不垂直，是不是？你看，对吧？它只会垂直于我们这个上面选择啊，第一选择的，第二选择的它是不会垂直的，它只会给它相连接起来啊。这是咱们这个。那么这个的话就是相切啊，相切的话我们需要借助一个圆形，我们选择椭圆工具，然后按住 Ctrl 键，好，然后我们再呢选择这个2点，选择这个工具，我们去选择它。好，那么我们画的线的话，它永远会相切于我们这个圆，对吧？那这是对于我们这个相切的圆来说的啊。好，那么我们同样的可以画一个椭圆形，它同样也会选择相切啊，选择这个圆，对吧？你看是不是相切了？那我们选择这个东西呢，它会不会相切呢？那你会发现它是不会相切的，它只有对于我们这种圆或者说椭圆这些它有这种曲线的线条，它才会相切啊。好，那我们这边可以去画一个这样的曲线的线条，比如说选择 Space OK， 然后再呢选择这个2点线，好，选择这个相切，那我们在它这个地方上面，那你会发现好，那你会发现它也是没有作用的，对不对？你看它的这个中间是选不到的啊，所以说只有它这种闭合的这个曲线，我们才能够呢对它进行这样的一个调整。OK， 那我们接着再来讲一下其他的，比如说想讲一下这个避让条，那么这个的话应该也是比较好简单的啊，但是呢这个文字不好理解。比如说我们在这里点一下，然后呢我在这个地方点一下，好，这个时候我松手了啊，松手之后你看它就会有这样的一个虚线，这样拉，它是通过3点去确定一条这个曲线，对吧？好，然后我再松手，它可以有无数条这样的一个曲线啊，你看，它就是通过曲线这样的去某一种斜率，它就给它做出来的，某一种这个比例它就给它做出来的。好，然后我们双击空白处就能够停止这个曲线的一个绘制了。那么这个就是一个避让条啊。好，可能我们平常工作当中所用到的还是比较少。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那么这个地方同样的它也会有其他的这个工具我们可以去试一下。然后呢我们再选择折线，那么折线就更好理解了吧，对吧？点击直接在上面去点，它就是这样的一种直线。当然如果说你一直按着，它就会变成一个手绘工具的样式，但是它这里的话呢就不会有这种比较平滑的这个状态不会有这种平滑的状态。我们呢也可以通过这里去给它设置，你画出来的话呢会比较的这个粗糙，那你看它就不会自动的平滑了不会自动平滑。OK， 这个呢就是一个平滑的这个曲线。好，那么我们最后来讲一下这个再来讲一下这个3点曲线，把它现在删掉吧，这是刚刚那个折线。那我们再来讲一下这个3点曲线，点一下这个地方。那同样的，其实它刚刚有个避让条它其实就有点像这个3点曲线，只不过呢避让条它可以复制无数个但是呢这里的话我们点一下，然后松手，对吧？你看这样是怎么操作的呢？点一下不松手，然后拖在一个地方，再松手，你看对吧？2点这2点确定一个曲线，是吧？然后最后确定，比如说我点这里拉长，然后呢我再松手放上面，它就是个曲线，看到没有？好，点一下不松手不松手，可以按住 Shift 键，然后呢松手，好，松手移动到下一个位置，对吧？它就能够确定一个这样的一个曲线了好，这是咱们这个曲线的一个调整。同样的，它也是可以形成一个闭合曲线，以及呢它调整它的一个光滑的程度，对吧？你看好 OK 那包括像它的旋转这些东西就不用讲了好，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下面其他几个。好，点一下这个地方，这里的话它有一个智能绘图那么智能绘图我们在做之前需要去给它就是设置一下这个东西。如果说你设置的这个智能识别的这个等级非常低的话，可能你就是画不出来，它就不能够识别你要画的东西。比如说我在这里要画一个圆，对吧？那所以说画个圆肯定画的不规整。但是如果说你这个智能识别的这个功能比较强大的话，它就会把它识别成一个圆。当然我感觉它这个功能还是有点弱你看我画成这样，其实我想画一个圆，但是呢它识别不出来，对吧？有的人说老师你画的这个好潦草但是 AI 里面它就能够识别的非常好你看这个地方，对吧？可能是 CDR 它想要展示更多的功能，或者说想让它展示的更加灵活吧。
但是我觉得这样啊，其实效果并不好啊。你看画的这个样子并不是特别好，对吧？包括像我画个三角形，啊，它识别的不是很理想啊。所以说我还是在最高的这样的一种状态下面所去给它画的这样的一种形状。如果说我再选择这个更低的话，那肯定基本上是识别不出来的啊。这个呢就是它的一个识别的功能。那么最后一个就是啊这个 Live Sketch 啊，好，有点像手绘工具啊，只不过呢它会有一个多余的这个参数，而且呢可以去给它调整一下。好，那么这样的话我们呢看一个点啊，就是我们去画它的时候，你可以选择这个地方，就是选择创建单条，就是我后面画出来的话呢，它都会连接起来啊。你看，它会自动帮我们连接起来，让它成为一条整体比较的这个平滑的这样的一个线，对吧？是不是？好 ，OK， 这个呢是咱们这些比较简单的工具的一个使用。那么我们在这边啊讲完这些简单的话，我们来开始讲我们的这个2条重点的工具啊，贝塞尔和杠铃工具。其实这2个工具它的这个用法基本上也是差不多的啊，没有太大的一个差别，好吧？好，打开这个 CR 软件啊，那么我们去做这2个工具的话呢，它有一些这个功能啊尤其是对于小白来说，对于咱们零基础同学来说呢，可能会稍微有一丢丢难度，但是呢这个东西只要你多去练习之后，就能够用的比较顺手，而且还是一个呢非常强大的一个工具啊。那我们这边的话，可以去选择一下咱们这个贝塞尔工具，然后呢，这个工具怎么去用啊？首先我们选择它，然后呢点一下之后会出现一个点，然后呢我们再去选择下一个点的时候，它就会出现下个点。你看它是这种状态啊。这个呢是我们直接去点击它的状态下面。好，那我们换一种方式啊，好，我们在这点一下。好 ，OK， 好，我们呢再换下一个。那我们选了它之后，然后呢，我按住不松手，那你会发现它能够拉出一个曲线，对不对？那同样的，我再下来，那这样去拉啊。好，或者说我们在这个下面，好，我们在这里去拉。把这个删掉啊，我们重新去给它，这个地方出现了 bug 了。好，那我们重新去给它拉出这样的一个线，点着它，然后不松手啊，我们去给它拉，它就能够去拉出一条这个曲线，对吧？好，这样去给它去拉出来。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可以去给它拉出一个什么呢？一个闭合的一个路径啊。好 ，OK。那我们这样给它去做完之后啊，然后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什么呢？选择这个形状工具，然后我们去，它这里就会出现什么呢？出现这样的一个节点啊。那么节点它就会出现2个手柄，那这2个手柄我们可以去调整它的这个长度以及呢它的这个角度。那我们去直接去拉长的话，那你会发现它们2个是同时变化的啊。这2个节点它是同时变化的，注意一下。那么这个地方它就不是同时变化，因为它这2个节点是后面给它连接起来的。那对于这一个的话，那对于我们对于它本身是一体的话，它就会你去选择一个节点，它就会一个手柄，它就会同时控制2端。那这个手柄呢，就是能够控制它这条虚线的啊，通过2个节点通过2条这个手柄，我们可以去控制这个线的一个陡峭程度以及它的这个一个形状啊。好，那如果说我需要去调整它某一个节点的话，那怎么去做呢？那我们可以去选择这上方，它就会有很多的这样的一个工具。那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呢？可以看一下这个地方啊，这个是断开曲线，那这个是添加节点以及是减少节点。那这个添加节点和减少节点，我们通常不会去选择，直接在这上方去点击，你看到没有啊？直接在上方去点击就能够添加了啊，就能够去选择。好，双击它，在这个上方双击它就能够添加，同样的我们去双击它就能够减少了，看是不是非常方便啊？好，同样的，好，然后呢我们给它拖到这来。OK， 好，那这是我们的一个这个节点的一个调整啊。好，那我们双击出来的这个节点啊，你会发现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呢？它只能够它可以调整一边的长短，对吧？它不会像我们这里的话，它同时
对两边的这个节点它会有一个调整，对吧？它只是调整某一边的这个节点，是不是？所以说这个点是我们需要去注意的。那如果说我们想要去调整两边的话，那我们可以首先呢选择这个凸，这什么呢？这个叫做尖凸节点。那么这个尖凸节点就是它会调整一边。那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地方，对吧？你看，那好，我们选择它啊。好，这个平滑节点的话，我们选这两个啊，你看啊，它本身是什么呢？本身是它本身是这种平滑这个尖凸节点，对吧？那我们选择它之后，然后呢，我们可以点一下它，让它变成这个让它变成一个尖凸节点。好 ，OK， 那你看它就能够控制一边了，看到没有？对吧？它就能够控制一边，而另一边它就不受影响。好，那它是这种状态。那我选中它，然后呢，我们选择这个平滑节点，它们两个就会同时控制了。你看是不是？对吧？它们两个的这个，但是它这个同时控制只是说它的这个旋转的角度而已，但是并没有它这个长度是不会同时控制的啊。如果说我们想它长度也同时控制，那我们选择第三个啊，就是这个对称节点，点一下，那它们的这个长度、它们这个角度都会同时控制。这就是我们三个节点的选择啊。好，首先我们再来一次。第一个，它是这个对称节点，对吧？它能够同时的调整。那我们选择这样，第一个尖凸节点，那我就能够通过控制某一个节点的某一个这个手柄，对吧？那某一个这个手柄去给它控制。好，那如果说我想要把它们两个平滑，但是呢，我只控制一个的长短，那我选择第二个就是平滑节点。好，那这个的话，我能够控制单边的长度，另一边不受影响。但是我要去控制它的角度的话，两个都会给它调整。好，那我同样的，我要选择第三个，它就会变成这个对称节点了啊。这是我们这个节点的一个选择。同样的，可以给它全部的改为这个对称节点。哪一个是虚拟状态，就表明它目前的状态是什么样的。那比如说这个，它很明显是这个尖凸节点，那我们可以把它变成平滑节点，是不是？包括像这里的话，它也是平滑节点，是吧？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给它改为这个它其实也是个平滑节点啊，只是说不太明显而已啊，或者说它这个角度比较的极端而已，好吧？这是我们这个节点它的一个选择啊，一个调整。好 ，OK。好，注意啊，我们要调整它这个节点，一定是通过这个形状工具啊，你直接通过这个贝塞尔工具是没用的啊。贝塞尔工具只是拉出这样的一个路径，以及什么呢？以及去给它拉出这样的一个路径啊，已经增加减少它这样的一个锚点，看到没有？看到没有 ？OK 啊，我们通过调整它的细节，还是通过这个形状工具，咱们之前应该在有一节课应该去讲过了啊。OK， 选择它，然后删掉啊。好，同样的，这个贝塞尔呢，这个形状工具我们也可以去选择它的这个曲线啊，选择它路径当中的某一点，你看，选择某一点，然后呢，我们去拉动它，它就会通过这个节点去对它进行一定的这个变化啊。所以说，在这里面我们要理解的点就是什么呢？就是咱们这个路径以及呢咱们这个节点它的控制是非常重要的。所以说我们这里需要重点把这几个去给它掌握熟练。好，那么这个地方呢，它还有一个反转的这个东西啊，反转就是它节点这个方向的一个反转啊，节点方向的一个反转，这个也是比较重要的一个点啊。好 ，OK。好，那我们这里呢就基本上把这个工具讲完。最重要的是我们需要去练习这个作品工具啊。好，删掉它。对，还有一个点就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做好之后啊，有的地方，好，这个地方我们呢可以去给它转取。好，有的东西啊，比如说我们画一个这个画一个这矩形，对吧？画一个这个矩形之后啊，我们选择这个形状工具，我们去给它拉，只能够把它拉成这样的一个圆角。那我如果说想要去控制它这个节点，怎么去控制呢？那我们就要 Ctrl 加 Q 将它转换为这个曲线啊。注意了啊，好，我们回来啊，这个地方看到没有？转换为曲线 ，Ctrl 加 Q， 对吧？这是我们的一个点。好，曲线的话，它就能够用这种节点的一个形式去给它展示啊，用这种节点的一个形式去给它展示。OK。这个时候我们对于这里的话就能够去对它进行一个调整了，包括像它这个调整它这些的这个具体。所以说在这个 CDR 软件当中啊，重要的是我们呢，如果说你要去调整这个形状的话，就是我们需要对这些节点去进行一个很好的调整。好，同样的，
这里我们可以去给它把这个节点去进行一个对称啊，去给它对称，对吧？选中某些节点。好 ，OK 啊。那选中某个节点，比如说我想要去给它对称的话，就是好 OK 啊，垂直对称，水平对称吧。你看它就会能够水平去对称。那比如说我选中这两个，我想对它一个垂直对称，那我就把这个打开，把这个关掉，对吧？你看它就能够去对称。这是我们对于节点的一些这个控制啊。好 OK， 那么我们再来讲一下这个钢笔工具。那其实钢笔工具的话，它就是和这个贝塞尔是差不多的，只不过这个钢笔工具它会有一些这个就是某一些参数的调整它会不一样啊，以及呢它这上面会有一个预览的模式，就是我去拉的话，它会有个线条在这里，对吧？其实它的功能都差不多啊，功能都差不多，你看，对吧？功能都差不多，甚至说它这个调节这个点呢，通过这个节点的一个调整都是可以差不多的啊。我们呢可以把它转换为这个曲线啊。它就会多出把它转换为曲线之后，它就会多出这样的一个节点，对吧？好，包括像这里，我们呢也给它转换为曲线，对吧？然后呢，这个节点我们再去给它做成这种对称的节点，是不是？好 ，OK， 这个同样的方式，那我们呢也可以选择它，然后呢去给它拉出这样的一个曲线，那它就直接是转换为曲线了。好，同样的，去给它随便的去给它画一下啊。那这个时候它就已经是曲线了，它就不用去给它转换为曲线了，对吧？好，那么在这里的话，我们呢就需要，甚至我们可以，它不是曲线，对吧？那我们呢可以将它转换为这个直线啊。曲线和直线都是可以互换的，注意啊，注意这个点，曲线和直线它们之间都是可以去互换的啊。你看，对吧？这两个点我们可以去给它互换，是吧？本来是曲线，然后呢我们就可以将它转换为这个直线，本来是直线，我们可以将它转换为这个曲线。好，直线和曲线的这个区别点就在于它的这个手柄是否有手柄，以及呢它这个节点上面的一个控制。好，比如说我选中它之后转换为曲线，它就会多出这样的一个手柄，但是呢只会某一边前方的它会转换为这个有这个节点啊。你看，注意啊，这个点呢是我们所需要去注意的。好，那么这些我们讲完之后，我们来做一个简单的这个操作啊。我们选择一张图片。如果说想要提高我们对于这个工具的使用的话，那我建议大家干嘛呢？多去练习一个抠图啊。那比如说我们在这里的话找了一个这样的火焰啊，然后这火焰的话，那我们这边的话先将它去右键给它锁定住啊，锁定对象。好，然后呢它就不能动了。然后这边的话呢，我们就用这个钢笔工具去对它进行一个调整，或者说你选择这个贝塞尔工具也是可以的。我还是比较喜欢这个钢笔工具啊。好 ，OK， 然后呢，我在这里去点击一下，好，点一下，好，我在这点一下啊，好，在这里点一下，好，这里的话可能有的同学会，老师你怎么是这样去操作的呀？对啊，我平常不是这样的去给它拉吗？对吧？你看。我不是这样去给它拉吗？这样去给它拉，然后呢，再去调整它的这个，再去调整它这个节点，对吧？再去调整它的这个节点，是吧？那这样不是更加的方便吗？但是我要跟大家讲啊，咱们去操作某一个工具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什么呢？一定要注意它的这个形状啊，它这个形状，好吧？那我这边呢，先给大家去演示一下这种怎么去做。对于它这种有尖角的，我们其实呢只需要干嘛呢？只需要选择它的尖角就行了。比如说我选择这里，点一下它，再点一下它，再点一下它。好，我先把它每个尖角我先去点出来。OK， 好，对吧？我把这个尖角就给它点出来了。点出来之后，然后呢，这个删掉啊。点出来之后，我选择这个形状工具，把它全部选中，然后呢，将它转换为这个曲线，好，然后接下来呢，我只需要去调整它这个节点就可以了。
好，然后将它的节点全部转化为这样的一个尖突节点啊，全部转化为这个尖突节点。好，然后呢去调整它的节点，对吧？你看，好 ，OK， 包括像这个地方，好，包括像这个地方，对吧？我们去给它调整。好，顺着它这个路径来啊，包括像这个地方，我们呢去给它调整。有的时候啊，可能会要去添加这个新的节点，但是大部分情况下面，我们尽量不要去添加太多的节点啊。你看，我2个节点我就能够做出这样的一个比较顺滑的这个曲线了，对不对？好 ，OK， 对吧？你看这个曲线应该来说还是比较 OK 的吧，对吧？你看，好，同样的方式，那我再选择下一个这个节点啊，把这个先去给它旋转一下。这个好，这个地方收缩一下。通过2个手柄呢，我们就要去控制一下整个的这个曲线的走向。好 ，OK， 包括像这里，对吧？这里去给它拉长。好，这个往下面走。好，同样的，我们这里呢收一点。对吧？你看这个应该我就通过这2个节点啊，这2个手柄我就能够把这个线条控制的非常的好了吧，对吧？所以说不需要我们去添加太多这个样的一个节点啊，节点多了，它整个曲线它是不会那么的这个顺畅的啊。好，包括像这个地方，我们呢先去把上方给它弄好。当然了，这个呢需要我们多去练习一下，包括像这个下方，那其实这个地方我们可以把这个把这个锚点啊。把这个节点我们给它放下来一点。好，这里我就不去多调了，咱们重点呢去把这个小的技巧给它学会就行了。好，我们可以去看一下，对吧？你看是不是控制的比较好？好，同样的，我们把这个地方给拉过来。好，先把这个下方呢同样的给它去拉上去，这样给它拉过来啊。咱们把这个大致的这个走向给它去拉好。把它删掉了，一不小心。好，然后呢这样去给它拉下。那比如说我们平常去画草啊、画头发呀那基本上都是这样搞的啊。那个动漫里面的这个人物的头发，它不就是这样的嘛，对吧？尖尖的啊，是吧？好，这个地方给它移动到这里，对吧？你看大概的这个轮廓不就差不多搞好了吗？然后我们再去调整它这些细节这个地方可能就会稍微的要麻烦一点。这个地方呢，我们需要去给它添加节点了。因为它这个走势呢会变化的多一点啊，所以说我们这里呢就是双击添加一个节点。好 ，OK， 然后呢再去给它拉。好，尽量的把它放到这个角落啊，旋转的这个拐角的地方。OK， 然后呢，这边我们去给它延长。好，你看节点一多，它其实就不太好控制了啊。好，慢慢的控制。好，慢慢来啊，不要着急。这里的话，我们可以尽量的给它做好一点。好，同样的这个地方我们往里面走一点。你看这样的一个线条，它其实就过渡的比较的自然了。那同样的这里的话，我们给它缩小一点，然后这里拉长，对吧？这里再缩小，这里再拉长。OK， 对吧？你看这里的话，其实是过渡的比较自然了吧？好，然后呢，这里再去给它拉长。
所以我们一定要对于这个手柄对于它的控制啊，要多去操作啊，多去熟悉一点。好 ，OK， 不断去调整就可以了。好，同样的，然后呢，接着再去做下一个啊，包括像这个地方，我们给它拉长一点，这个呢，我们也去给它拉长一点。OK， 对吧？你看 ，OK， 你看这个过渡就比较的自然一点啊。好，同样的，再把这个小的细节，我们再去给它处理一下。好，然后呢，再是去把这个地方我们去调整。那其实这个呢，就是我们对于这个节点啊，你一定要去多练习啊。这个东西呢，没有太多的一个技巧可言啊。好，这一块我们做好了，然后呢，这里我们再去给它拉。好，然后呢，接着是下一个。咱们这里的话，我们就不要想着啊，我可以直接一笔就给它拉好啊，这个的话可能不太现实啊，因为你一笔做好啊，要么呢这个东西比较简单，要么呢就是咱们做出来的东西呢，它会比较的粗糙啊，这是我们要去注意一个点。那我们来看一下啊，好，我们给它基本上画完了，画完之后我们放到右边，然后呢给它去，放这个角落啊，然后呢我们就给它填充一个颜色。好，填充一个粉红色吧，红色吧。你看是不是这样节点还是这样做出来的话，它这个线条应该来说还是比较 OK 的吧，对吧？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所讲到的什么呢？所讲到的对于这个钢笔工具它的一个使用的方法以及它的这个技巧啊，其实难度并不多，但是呢，它重要的是看你的这个熟练的程度啊。你把这个工具练熟的话，它绝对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功能，非常能够帮助你去做图的一个功能啊。好，那么本节课内容呢就到这结束啊，还没讲完啊，咱们呢还要去讲这个形状工具啊。那么我们呢再接着来讲一下这个形状工具啊。